Go Hit Radio .com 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们是星光二班，我是余明赖明伟，我是大 Q 吴宗明，我是傻瓜曾佩慈，我是安妮林依蓉，今天来挑战 Hit 谁是理由王，挑战题目是我爱你的理由，觉得自己是理由王吗？ Hit 谁是理由王， Let's go。 Hello， 我先把这麦克风打开。佩慈，我爱你理由是因为傻瓜我们都一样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不太懂他的爱意。好，我 QQ 我爱你，因为你是星光二班里面最帅，而且你好有钱，而且你好性感，而且你的嘴唇最可爱了。我也这么觉得。有命我爱你，因为喜欢你爱你是一个很方便的事情，因为我不用再另外生小孩。安妮我爱你，因为你会拉小提琴。那回去吗？再继续。有命我爱你，如果可是我是口是心非，帮你打嗝。瞎，终于我爱你，因为你 very smart。我也这么觉得。那个算什么？佩慈，我爱你，因为你是星光二班里面最高的。哎，这太瞎了吧！跟你是张瑞迪。哎，你我爱你，因为我觉得你好像，我最爱英国腔。佩慈，我爱你，因为我们都坐同一条线回家。聪明，我爱你，因为你牙齿好整齐。有命我爱你，因为你头发超长的。哎，你我爱你，因为你刚超瞎的。好，继续啊！继续。那我应该是换聪明的，对不对？聪明，我爱你，因为我和我爱你。哦，真的吗？阿姨，我爱你，因为我发现就是ABC 的 feel 比本土女生有点味道。哈，你刚说什么？还有三十秒，快点，快点喽！再。佩慈，我爱你，因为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。加卖火柴。瞎。没有，我爱你，因为。瞎透了。因为我想学八家讲，我加卖火柴吗？佩慈，我爱你，因为我喜欢泰山。最后十秒。吴宗明，我爱你，因为我你让我醉。还有什么东西我让你醉？有这种事？啊！什么意思？我不懂哎，这游戏到底是要干嘛？你爱你，因为你好气质。佩慈，我爱你，因为你都会借我遮瑕膏。宗明，我爱你，因为你好健康。有没有我爱你，因为你不瘦。大Q，我爱你，因为你发型好帅。佩慈，我爱你，因为你高。哎，我爱你，因为你最聪明了。宗明，我爱你，因为。因为你很帅，很帅，很帅。好，安妮，我爱你，因为你戴围巾。有没有我爱你，因为如果还有明天，我想嫁给你。佩慈，我爱你，因为你傻瓜唱真好听。讲慢一点。有没有我爱你，因为我也喜欢黑色。大Q，我爱你，因为你围巾好帅。我也这么觉得，安妮，我喜欢你，因为我爱你啊，不是我爱你，因为你的鞋子很好看。宗明，我爱你，因为我很喜欢你的美人尖。谢谢。我爱你，因为你头发很短。宗明，我爱你，因为你很中性。够了，有命我爱你，因为头发很长。安妮，我爱你，因为你除了会拉小提琴，还会唱歌。有命我爱你，因为你除了会弹钢琴，你还会弹吉他。安妮，我爱你，因为你还会教做家教。有命我爱你，因为你还会驻唱。安妮，我爱你，因为你都自己搭捷运回家。佩慈，我爱你，因为你都会跟我，就是你爸会带我回家。那个有没有我爱你，因为你家有个庙。佩慈，我爱你，因为你太高了。一个，我太高。好，要走。宗明，我爱你，因为我喜欢你的外套。佩慈，我爱你，因为我爱你的靴子。哎，我爱你，因为你好，因为什么？因为你是英国人。宗明，那个有没有我爱你，因为我爱八家将。哎，你我爱你，因为你。太美了！快点！我爱你，因为我爱你，因为我想要Hello Kitty的赞助。快点！Tommy，我爱你，因为颜色对吧？因为你的眉毛很粗。好，这边我爱你，因为你是老大。不要再用给我了啊！真的？可以再继续。好，这次我爱你，因为你喜欢跳舞。不要再用我了。有没有我爱你？因为你嘴巴很贱。三。这次我爱你，因为喜欢日本妹。完了啦，完了 FMU 了。没经过碰撞，火花该怎么绽放？如果还